一般人欣赏电影通常只会专注在演员、剧情跟配乐上头，其实声音的特效更能让观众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好莱坞音效大师也揭开电影当中的音效秘密，利用各式各样的道具展现马蹄声或者是落叶声的制作手法，甚至光用一根芹菜就能够模拟出扭脖子的声音。 电影中，马车在颠簸的路上咔咔行进。原来这不是拍摄场景的录音，而是由音效专家幕后制作的声音。Sometimes you could just like twist your neck and make that sound. 扭断脖子的惊悚声音，竟然是一根芹菜。与少年派的奇幻旅程和神鬼无间等著名好莱坞电影合作的音效大师，大方揭开电影里的音效秘密，集结好莱坞大咖的新片《魔法黑森林》，音效大师用声音营造电影的神秘感。Most fun, I guess, was the swirling of the leaves. 恰如其分的声音，由五花八门的道具制作出来，让演员的一举一动发挥最大的视听效果。一般人看电影通常只注意演员、剧情和配乐，但是声音特效更能增添身临其境的感受。Bottom line is, we're one element, along with effects, along with music, and along with dialogue. 虽然音效在电影中经常被忽略，却最能带出电影的情感，与观众拉近距离，如同一位无名英雄，是电影中不可或缺的幕后功臣。记者申亚平、李小青综合报道。